人生难得半生闲，路遇之意是福缘。在这个大千世界里，生命的长廊中，人来人往，你有你的生活，我有我的人生。人海茫茫里，相逢不相识者是为路缘，相识不相知者是为熟人，相识即相伴者是为朋友。真正的朋友不是锦上添花，而是雪中送炭的人，是能与你同甘共苦的人，这才是真正的朋友，也是你生命中的贵人。遇到了要好好珍惜。沧海浮生，世事飘零，半生情已过，走走又停停，谁假谁是真，坏哪之间显真情。山高水无声，路遥知脚程，水清则无鱼，是利人无踪。人与人之间，相交靠真诚，相处靠真心，你假人转身，你若无心，又岂能换来真情。人生一辈子，如果遇到支持并信任你的人，一定要好好珍惜，因为这才是你真正的朋友，也是你生命中的贵人。时光飞逝，岁月如虹，生活所给予我们的苦乐兼知，你有你的苦恼，我有我有难处，不是每个人都能了解你的为人，不是每个人都能理解你的苦心。生活百味谁人懂，天涯何处觅诚心，人生苦短惜之饮，世事如棋局局新。在这个世界上，能够无条件帮助你对你好的人，是真正的朋友，也是你生命中的贵人。遇到了一定要好好珍惜。人的一生当中，会遇到很多人，会经历很多事，有的人会擦肩而过，有的人会留下陪伴一生。而那些常常批评你却又肯来帮你的人，才是你真正的朋友，也是你生命中的贵人。这样的人待人温和，为人善良，不会耍心机，不会玩套路，人品高尚，做事真诚，在你跌倒的时候能够扶你起来而不求回报，这种朋友是你生命中的贵人。遇到了一定要好好珍惜。人无千日好，花无百日红，在你一无所有的时候，那些依然愿意陪伴着你不离不弃的人，才是你真正的朋友，也是你生命中的贵人。遇到了一定要好好珍惜。做人要心存善念，懂得感恩，永远不要忘记那些帮助过你的人。懂得感恩者，鸿福定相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